台风苏拉袭港，对本港造成极大破坏。天文台现仍悬挂8号烈风或暴风信号。前天文台长岑志今日9月2日在社交平台撰文表示，苏拉近岸后风减弱，形容香港又避过一劫。他解释苏拉中心眼结构被破坏，最强部分只在香港以南掠过，市区没有受飓风侵袭。相关新闻，岑志明指出，因苏拉心眼壁的结构明显被破坏，最强部分只在香港南掠过，令市区没有受飓风侵袭，更不需要提超风力了。他续指风暴潮没有天文台原先估计大，鹿港破纪录预报亦没有兑现，认为天文台需要更多研究提升风暴潮预测的准确度。但岑志明实庆幸台风苏拉的超强风力没有影响本港市，称否则将军澳爆玻璃的情景会比比皆是。岑志早前在社交平台撰文指苏拉的威力惊人，又指拉将可能以超强台风强度吹袭香港，是自1979年核袭港后首次。另外，天文台昨日9月1日亦曾预料土港的最高水位于接近午夜升至海图基准面以约6米左右。星岛头条 App 今已推出最新版本，立即更新，浏览更精彩内容。